那不是妙无音吗？陆云姑娘这么紧跟着本仙子，这是有什么事吗？离商剑，感情洛云姑娘是想找本仙子算账的，连高长恭都斗不过我。试问你有这个本事吗？仙子是世外高人，不过洛云一条命不值什么。仙子想要，尽管拿去便是。只是我希望你日后不要再做有损郡王府的事情。好大的口气啊！就凭你，也配跟本仙子说这样的话？洛云自知力不能敌，可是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就绝对不会再让你利用我去威胁殿下。人人都说郑洛云是高长恭的红颜知己，照我看，远非如此。郑洛云，我看你是鬼迷了心窍，为了高长恭不顾自己的安危，螳臂当车，自讨苦吃。死，洛云都不怕，还怕什么鬼迷心窍吗？哼，可怜呐，可怜。看在你这份诚心的份上，本仙子不妨发发善心，帮你这个忙。帮忙？对。洛云姑娘，你心里怎么想的，本仙子了如指掌。这个药丸叫迷情丹，里面有迷情的药物。只要把这颗药丸给高长恭吃下，高长恭就会爱上你，永远不离开你。妙无音，我是喜欢长恭，可是我并不傻。你是什么样的人，我一清二楚。想要再借我的手伤害长恭，你休想。你不傻，那我倒要问问你，离商剑都已经到了本仙子手里，我为何还要去找高长恭的麻烦？难不成我还觊觎他的郡王之位吗？难怪你在他身边待了这么久都没能俘获他的心。这药丸虽然是稀世奇珍，但本仙子并不在乎，我就当是丢了。要不要用，就看你自己了。姑娘，快去禀报城主。是。城主，青锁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为什么没伺候他喝药吃东西？城主饶命，奴婢们想尽办法，可是青锁姑娘就是不肯喝药吃饭。出去吧。为什么还是不肯吃药，不肯吃东西？你这样下去，依姑娘此时的情形，一次不吃药就接近元罗殿一分，一次不吃饭就更近生死门一步。在下早就看出来了，姑娘是打算就这么饿死、病死。高长恭在你心里就那么重要，就算他把你踩在脚下，陷进泥里，你也心心念念，忘不了他。那我们呢？
就算是自由定亲，就算是在下除了姑娘没有别人，我这10数年到处寻找，日日盼望，难道换来的只是姑娘的不屑一顾？既然在下耗尽心力，为你不惜一切，在你心里也没有半点分量。如果有能让姑娘心病痊愈的药方，在下愿用整个小春城去交换。再也不要让我见到你，你不配拥有和小莲一样的脸。公子，听说青锁姑娘不肯吃饭，也不肯吃药，再这么下去，只怕支撑不了几天，青锁姑娘就会香消玉殒了。这都是她自找的，就算是死了，也怪不到我头上。公子是不是该想想办法？如果青锁姑娘就这么死了，事情可就难办了。死？我诸葛无雪还没有办不到的事情。我不让他死，他能死吗？启禀城主，小春城去往金庸城和长安城方向的沿路上，有不少人在活动，看样子是在想方设法打探城里的情形。这么快就来了，消息还蛮灵通的嘛。他们是谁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如此倒好，我倒要看看。这世上除了高长恭，还有谁能让元清所重新活过来？公子已经想好了计策。我修书一封，你马上派人出城。公子要将书信送到哪里去？深夜出发，沿着去长安城的小路，尽量向前快骑狂奔就是了。就是向前奔吗？对，就是向前奔。想要书信的人，自然会来取。